我有一件事没告诉你。我怀孕了。我拿那个验孕棒也验过了，然后我也去医院验了血。我没有告诉你的原因，是因为我想着，如果有了这个孩子，我们的关系势必会再进一步。但是我内心深处是不想用这个孩子来绑架我们的感情，然后我更不想用这个孩子来绑架你，明白吗？哎呀，我也不知道怎么跟你说。但是，你今天的所作所为让我觉得特别的踏实，然后我想你会成为一个值得让我信任的伴侣，所以如果有可能的话，你们要不要往前一步试试？这些都是我的银行卡，里面有一些活期存款，你把它取出来，收着。大额存单还有理财单据都放在我家，回头都变更到你名下。还有我那套房子，这样，下周你请个假，我们去办加密手续，公证一下，产权平分。如果哪一天我做了对不起你的事情，产权全归你，我净身出户。这听起来好像是你的全部家当，都给我了，你不心疼？我后悔吗？不心疼，你不后悔。阿姐，我一定会努力的。做一个好爸爸，我更会努力的做一个好丈夫。爱你，不是因为孩子，是因为你。我们结婚吧。那珍藏的无声的片刻，私藏的如微光轻波，照亮我反复的临摹，从未被割舍。那不语的永远的承诺，私藏的。但是没有如果，你不能做对不起我的事。如果你做了对不起我的事，你所有的家当就都是我的了。是不是睡不着啊？我在想，静姐跟小赵哥公开了，那他们两个会不会？赵方刚已经决定离职了。行里面最近一直在传，说邢总跟姚家两个人都要被处罚。那我们两个的关系要是被发现了，会不会也两个人都被处罚？其实，但凡涉及到处罚的话，一定是有重大的违规行为。作风问题呢，
其实也只是导火索。这几年他们两个人里应外合，放低利率，伸手向客户要好处，这种行为行里是不可能容忍的。但是我们两个性质跟他们完全不一样。也对，我都被吓糊涂了。那小赵哥跟静姐的关系被曝光了，你作为领导也难辞其咎啊。如果这个时候我们两个的关系再被发现了，那他们会认为我们拓展一部作风有问题，无视行里的行规，就会有很多流言蜚语、不好的舆论出现，到时候就会影响到你晋升，哪怕是要保住现在的位置都很难了吧？所以说呀，这种问题躲躲藏藏是没有用的，我们得从根本上去解决。明天我去找一下行长，追一下竞品的进度。如果说能成功，我顺利调走的话，不只是对我们，对饶静和赵方刚可能也有所帮助。也是，你要开疆拓土，总要有个人帮你才好。他们两个其中一个人过来，对你都是有好处的。可是不管怎么说吧，希望我们可以心想事成，也可以帮到静姐跟小赵哥他们。就是，就不想那么多了。你好，您的外卖。谢谢啊，辛苦了。哎，不辛苦。这外卖怎么还没到啊？哎，听说了吗？一部的赵方刚也要辞职。这一对接一对的鸳鸯被爆出来，行里又要重申家属回避政策。对呀，对呀。哎，外卖到了，走。你怎么样啊？哎，还行吧，就是现在有点焦虑。我来大瑞4年了，要是我们俩万一真被发现了，必须要走一个，不管我们俩谁走，我都觉得舍不得，也知道再也找不到比我们现在这个工作更适合自己的工作了吧。就是有点担心。以前我还总宽慰你，现在呀，就连我一个小前台都能够感受到这栋大厦冰冷的氛围。我就只能把我的好运都传给你，祈祷你们不会被发现。中午吃什么呀？要不咱俩对付一口吧？今天可能不太行，我约了我爸吃饭，就在旁边的餐厅。去吧。改天带你吃好吃的。刘总，我理解你的心情，不过那块地的开发呀，真不是一朝一夕的事情。昨天我带着团队和你的人对到凌晨4点，他们方案没有跟你同步吗？行了，你别着急啊，咱们下午见面聊，好吧？爸，你要吃什么呀？你想吃什么随便点，我随便吃一口就行。那怎么能随便吃？对，就叫兴居养老计划，58万平米地标综合体，区域唯一的纯板楼，这些点一定要突出强调。项目书日子好了之后发我开会的间隙抽空看一下。那笔贷款还没还呢，刘姐再稍等我一下，我马上批。爸，你喝口水吧。我以前都没发现，原来您工作这么辛苦。最近呢，我攒了点钱，要不这顿我请你吧，让你也享受一下用女儿工资请客吃饭的感觉。这么贴心呐！行，年过半百，我终于吃上女儿请的饭了。不过我们提前说好，这顿饭不能超过300块，不然我工资就不够我花了。你今天叫我来，我正好想问问你，你最近怎么不刷我给你的副卡呢？出什么事儿了吗？没出事儿，但是最近我想尝试用我自己的工资来养活我自己。
你怎么会有这种突发奇想？爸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之前啊，我就想要什么就买什么，我也不看价格，就随心所欲的。但最近啊，我就从齐宇身上我发现，好像赚钱真的挺不容易的。你不也是吗？我之前还觉得你赚钱肯定老简单了，可是我现在才发现，你好像也因为工作晚上都没得觉睡，打个电话连喝口水的时间都没有。最近我用我自己的工资啊，我才发现，对钱也开始慢慢有概念了。劳动多少可以挣多少钱，挣多少钱呢可以用多少花多少，我现在都老清楚了。我跟你说啊，爸爸坚持让你工作，目的就是让你了解钱是怎么回事儿，要对它有个概念。毕竟到了你们这一代啊，守财比生财更难。行了，你的努力呢，爸爸看到了，对钱有个基本的了解就可以了。我可不想我的女儿受苦。你看看你点了些什么，我可怜的女儿最喜欢的麻辣猪脚都不舍得点。爸，这份麻辣猪蹄258，眼中只有300块，花钱还是得花在刀刃上。服务员，你好。给我们来一份麻辣猪脚。好，爸。这258，老爸来付，敞开的吃啊！还是老爸对我好，谢谢爸。由奢入俭难呐，你这个节省法，为难自己的日子还在后边呢。叔叔，来了。哎，这么突然找我，有什么事吗？你今天过来没告诉依依吧？没有，我刚才跑那个交通道上来的。我听说你考上警察了，不错，你也算是言出必行的人。我呢，也是言而有信。你和依依的事情，我就不再反对了。谢谢叔叔，我一定会照顾好唯一的，你放心。是吗？今天中午他请我出去吃饭，连一盘自己喜欢的菜都不舍得点。我就这么一个女儿，行啊，你小子啊，跟我玩阴的是吧？为了新分行行长的位置，你脸都不要了。我老婆那里是你捅出去的吧？让所有的客户集体举报我吃回扣这事是你教他们的吧？不是。阿翔，要想人不知，除非起报呗。小动作搞得多了，难免会有放松警惕的时候。看不惯你的人多了，自然就会有人站出来主持正义。这句话呢，我同样也送给你。季宇恒，你不承认这些事情是你做的没关系，我呢，也为你准备了一份临别赠礼，还望你笑纳。今天早啊，小头，你还好吧？
没事吧？什么意思呀？你自己看吧，小龙。怎么了？没事啊，我们先出去一趟。小宁，走。怎么回事？这件事从头到尾都瞒着我，现在行里都传遍了。你们部门刚爆出一对，你这个领导又……你知不知道现在影响多恶劣？说我们作风不正，管理混乱。你说你这样还想当那个吉安分行的行长吗？不给你处分就不错了。对不起，行长，让您失望了。不管行里这次做出什么样的决定，我来承担后果。反正我们俩也不可能留在同一个部门了，到最后走的那个人肯定是我。但是你现在这种状态，调到戴瑞其他的银行也不好混，去别的地方工作也不好找。总比留在这儿强吧？留在这儿，被人戳脊梁骨。只要你脊梁骨够硬，就不怕被别人戳。你还记得在这儿我跟你讲过的话吗？记得，姐说，女人要知道对自己好一点。没错，职场一直对女性都不客气，所以我们也没有必要对职场客气。工作是立足之本，在这样的时候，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保住你的饭碗。我明白。嘴长在别人身上，别人说什么我们不要管，但是我会知道这个过程很痛苦，你要做好心理准备。左边，高一点。我说左边，左边高一点。什么意思啊？小图刚来的时候连信用证都不会办，是谁好心提点他？他在工作上受委屈了，是谁宽慰他？他跟小唐明里暗里争业绩，是谁力挺他？我把她当妹妹，他呢？他把我当什么？当同事啊，要不然当什么？你们俩没有血缘关系。还有老纪，我跟他在工作上精妙配合，他指哪儿我打哪儿，他俩居然就在我眼皮子底下谈恋爱，也不告诉我。唉，你不也没告诉人家吗？最让我伤心的还是你。哎，我俩同床共枕这么久，我全部的家底都交给你了，你知道这么大的秘密，竟然一点风都不透给我。赵恒刚，就你这张嘴，告诉了你就相当于告诉了全世界，你知不知道？我把你们当家人，你们把我当什么？哎呦，关键我最傻的是，我之前竟然还撮合老纪跟小唐，我才是那个小丑。哎，算了，反正我也要走了，小图也要走了，原本幸福欢乐的大夏天分崩离析了，你跟老纪相依为命吧。歪了。我跟老纪相依为命，那咱俩现在离还来得及吗？
你刚说我跟老纪相依为命。今天天气凉，喝杯热茶，去寒。嗯，我想好了，明天我就去申请调职。要是没有别的支行接受我，我就直接离职。其实不用的，要走也是我走。我们俩签过对赌协议的。你这份维基的合同只要签下来，带领拓展一部业绩翻倍的目标就达成了。我呢，我还没有拉到5000万的存款，愿赌服输，该走的是我。你的工作能力，我是了解的。但如果就现在这个情况，我们客观的去分析，如果真的是你离开了拓展一部，离开了戴瑞，很难找到一个特别顺心的工作。再说了，这份工作是你最热爱的，所以你不能放弃。该走的还是我。你说的这些我明白，静姐也跟我说过这些，但是约定就是约定，总不能因为我走了以后找不到更好的工作，就让你走吧。况且我们客观的分析，在咱们家，你挣的钱比我多好几倍，那总没有道理让挣得多的人走，挣得少的人留下吧？我是个俗人，谁跟钱过不去啊？所以，我走呢，不管是对我、对你，还是对这个家，都是最好的选择。现在这件事情还没有最终的定论，交给我来处理吧，好吗？这个约定还有得了吗？这么快，8个月就过去了。Say something to myself. I'm on this memory. Life is not always smooth sailing. Say something to myself. I know you try your best. Don't be afraid. Just be yourself. Another way. Nothing seems so perfect. I thought the past can replay. I'm always here to stay till you say the strongest part of you. Nothing can defeat you. I know time heals everything. Say something to myself. I know you try your best. Don't be afraid. Just be yourself. Another way. Nothing seems so perfect. 这份工作是你最热爱的，所以你不能放弃。不知不觉，我好像真的发自内心的喜欢上了这份工作，不是为了转正。也不是为了稳定，而是热爱。之前每次都在前面那个路口就下车，然后自己走到公司去。今天突然可以坐车，感觉还有点奇怪。不太适应，反正现在也已经公开了，没什么见不得人的。以前还老觉得我们这段关系这么特殊，
心酸，也有点内疚。想着有一天，等我们可以大方分享的时候，应该这种愧疚感就没有了吧，会轻松很多。但是真的到这一刻了，怎么一点都不觉得轻松啊？要不你还是把我放在前面吧，我想拐个弯去买包子吃，那家包子可好吃了。需要我等你吗？不用，你先上去吧。帮我拿一个粉丝包，一个肉包，谢谢。好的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要2个肉包吧？谢谢。哎，小宁，这么巧啊？不好意思，昨天你喊我的时候，刚好工作上有点急事儿，就没来得及回你，抱歉啊。没事儿。哎，你跟我讲讲呗，你跟季总是怎么认识的呀？这么好的男人。自己都不一定保得全，还站出来为你证明，也太难得了。又有能力，还有责任心，你还拼什么事业呀？赶紧回家当全职太太得了，不比在这儿累死累活强多了。昨天他不还是一个猥亵女员工的老板吗？怎么今天就变了呀？什么叫为我证明啊？什么意思？你不知道？季总亲自在内网发的声明帖啊，还贴了你俩的结婚登记照呢。昨天晚上就发了，说明了你们2个在一起是他来拓展部之前，况且他来拓展1部也是受行长之请，临危受命嘛。这不就说明之前那些说你在工作中勾搭他上位，为了转正不择手段之类的，都是无稽之谈。谢谢你跟我说这些。哥，真走啊？哎，你看啊，领导就是领导，果然霸气，那就相当于直接打了那些说小图什么勾搭上司啊、搞职场潜规则那些人的脸，人家就是情投意合，人家就是奔着结婚去的，在成为同事之前。哎，早。早，小图。早。早。你想好了？不过我觉得季总应该不会收我的辞职信，我直接递到行长那儿去。季总。哎，正好大家都在啊。我通知大家一项新的人事变动。行长正式批准了我的调职申请。今天是我最后一天来这儿上班了。交接的工作也都已经汇报给了行内。明天我就正式离开拓展1部了。明明该走的人是我，你为什么要自作主张啊？还是说从一开始你就没有把我们制定的合约当回事儿，从一开始就逗着我玩呢？先别生气嘛。其实，是因为我要跟2部竞争，才导致我们的关系会曝光。另外，也是因为我要来拓展1部，你才会每天都提心吊胆，担心的我们关系会曝光出来。整件事情都因我而起，当然是我来承担了。所以从一开始你就已经想好了，就是为了不让我多想，所以才签对赌的。说错了。还有一个原因，我想让你能够施展你的能力。我有什么能力呀？我不过就是一个小小的业务经理，你不一样，你是行长派过来的，你这一走他肯定会生气啊。你也知道，那个金融家属
回避政策，对不对？目的就是为了防止利用职权徇私舞弊。你跟小图呢，虽然没结婚，严格意义上来说不算违规，但是你把感情和工作扯到一块儿去，就算没违规，他也说不清楚。小图现在发展这么快，啊，又赶上二部出了那个事儿，说你呀利用职权照顾小图的风言风语都已经传出来了。您也说了是风言风语，我季玉衡从来就没有滥用过任何一次职权，除了人均分配的政府存款之外，涂小宁在我这里没有得到过任何一次优待。转正、找客户，靠的全是他自己的能力。你说的情况我都了解，但小图呢？他真的必须得走了。不行，涂小宁他不能走。这里不仅仅是一个工作的地方，对他来说是他全身心投入的事业。该走的人应该是我。老师，晚些时候我会把调职申请发给您，也感谢您一直以来对我的信任和照顾。所以我就跟我老师说，你能力很强，如果真的是你离开的话，那一定是拓展一部的损失。所以老师想了想，觉得我说的有道理，昨天晚上就批了我的调职申请了。行长哪有这么好骗啊？批了。那去哪儿呢？我市里面没听说哪个岗位空出来了呀，难道要降级啊？是南安县的只好继续当经理。南安县，开车要2个多小时。是。那么远啊？这算是惩罚吗？当然不算了，主要是南安县支行那边积攒了不少的不良贷款，常年都压着支行的业绩，去年的时候在全省都垫底了。另外，客户经理拿不到业绩提成，他们就没有工作的干劲儿，这成了一个恶性循环。所以领导们应该是想让我过去了以后处理一下这件事情。另外，现在是风口浪尖儿，把我稍微调远一点，对我也是一个保护嘛。我呢是去下基层锻炼，对我来说是一件好事儿。怎么，不想让我过去啊？是，下基层确实可以积攒一些经验。现在这个时候躲远一点儿，也确实可以避避风头。行长这么做已经算是惜才了。可是如果没有这些事情，你本可以去更好的地方。我呢，去了那边一定会好好工作，这就是一个过渡，我争取早点调回来。好远啊！别多想了啊。辛苦你了，我猜你很快会迎来一个更好的伙伴。先走了。听说你下午去了人力办了离职啊？啊，人力那边新来个小伙子，不知道什么情况。他问我说，
在拓展部是不是只认你？问我你要是走了，我是不是也不干了？那你肯定不会这么跟他说。还是你了解我，这个时候我怎么能把忠心表给你呢？我要让所有人都知道，我的离开是因为饶经理，还得是。你也挺不舍的吧？你说，我们还会回来吗？你老婆在这儿，我未婚妻也在这儿，少不了过来。咱俩也算是换菜兄弟了。对了，老张，你是裸辞，新工作有什么眉目？没有。我朋友那边有一家财务公司需要招短期的客户经理，工作经验需要5年以上，薪资报酬也还不错。一会儿我把他名片推给你，如果有需要的话，去过渡一下。好，谢谢。先走了。啊。别太想我。领导，以后有机会随时招呼我，我还跟你干。不管怎么样，小宁这事儿可算是落下帷幕了，他再也不用担惊受怕的，可以光明正大的谈恋爱了。老纪确实靠得住。但我不知道这个季宇航他还在磨蹭些什么。要是我就立马拉着小林去领证，在这种狂风暴雨中坚定地迈入婚姻的殿堂，多有意义啊！魏烨，你不是说找个时间一起去看日出吗？我查了一下，南山是看日出最好的地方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南山人有点多，我想去白沙滩。怎么起那么早啊？这不才5点半吗？你不是6点要出门吗？我想给你收拾点东西带走。哇，就是它了。带得这么齐，水杯、湿巾，怎么还有袜子？哎呀，我想着你那边来回路程就要4个小时，那你晚上万一有客户需要应酬，可能喝点酒就不能赶回来了。给你带了衬衫、袜子，这些以备不时之需。车上呢还给你放了个小毯子，你要是累了就在车上小睡一下。涂小姐这么贴心啊，谢谢。不过你可以放心，不到万不得已，我是不可能夜不归宿的。厉害，考核通过。你在那边要待多久呀？你们领导找你谈话了的时候，有没有说什么，透露一点东西啊？还真不好说。去那边处理完所有的问题，还得等市里有位置了，我才能过来。一切都很难说。慢慢来，不着急。哎，我昨天是不是没跟你说，我们部门要来2个新人？因为你跟小赵哥不是走了吗？今天有2个人来报道。现在风波还没过去，说难听点儿，我去了那边还能够躲躲清静，你这边随时可能有一些流言蜚语，有一些闲话什么的，真要是听到了，千万别往心里去啊。我这边呢，顶多就是一些闲言碎语，
跟你在南安县那边那些坏账比起来，那根本都比不了。不着急，慢慢处理。人生就是这样，又不能总在高处，都是高低不平的。现在虽然我们有困难，但慢慢来嘛，以后肯定越来越好的。记住了。你的呢？应该在床头吧。帮你带上。小宁，等过完这段时间，咱们一起去休假吧。你怎么刚上班就要休年假？刚去新治行？也行，那等忙完这段时间，我跟金姐说一下。来，咖啡好了，加了蔗糖。